好了，各位观众，欢迎回来。那么在刚刚 King 对上 GT 的 BOR 第一局对决里面，由 GT 取得了胜利。GT 最近真的是感觉越走越好，越打越有状态了。而且上场其实，GT 很多队员都打得不错，所以最后我们 MVP 也是比较纠结，因为下路的话是打开了优势嘛。但是女坦包括几次连续几波团战的很多个控制，都是帮他们打开了局面。我们也是纠结很久，因为包括像黄子的做的也都不错，对，然后那个刀锋开团也开得不错，然后前期被压了，飞机就并不用说了，飞机更不用说了。但是因为飞机感觉就是做了一个 AD 的本分，然后就镜头上可能比较少有就很精彩的操作，就最后很纠结。最后一波的话伤害好爆炸，我就是打到那个豹女身上，我觉得四个位置都打得非常好，对，都打得非常好，最后是给了女坦啊。接着我们紧接着来进行第二场比赛。 King 刚才也是很可惜，就很像 King 的风格，就前期的进攻打得非常好，但是中期稍微有点进攻受挫的状态下，是被 GT 找到机会让前期受挫的几路都发育起来，然后反打回来以后，就正面一波硬上，感觉是 King 没有能够扛住。而且其实也是他们下路前期稍微有一些劣势，让飞机装备成型太快，对，也是一个原因。这场飞机应该说把 ADC 这个本分打得非常好，没错，而且基本上对手有给了他机会，就是给有秒他机会的时候，他也是输出位置找得非常不错。对，他的输出位置保持也很好。那当然可能轮子妈天生手就比较短一点，所以在 King 这边也没有能够完成他们的阵型应该要有的游斗战术。我觉得是应该是这场算是 GT 整体都打得比较好，对，所以看看 King 下一场会不会调整一下状态。我是觉得就这场暴雨打野感觉成长也不错了，可是这个角色的短处还是蛮明显的，可以看出来就毫无正面搏斗的本钱。他我觉得这个英雄应该是优点和缺点都比较明显的。明显，对。如果说这场比赛他飙到了非常多，比如说前期把对方打崩了，大家可能觉得哇这个暴雨太深了，一飙一个人头这种。但是一旦被对方拖到中后期开团，就是你不太飙得动他们前排的时候，就已经到了自己的劣势期了。GT 这场一样是把风女给变掉了，那也就是说 GT 的阵容里面如果能够多一个风女的话，整体来说比较容易完成他们想要的战术。这个风女在这一场依旧是遭到了封锁，然后 King 的第一个被落在了卡萨丁，依旧是要走一个三变中路的路线嘛。但这场是紫方恐怕没有办法那么轻松的把三个变通通塞给中路。是的，而且应该说他们那手拿女刀就已经大概猜到了对手会拿出什么样的阵容来。之后采访的时候也说 GT 这边也说 King 拿的阵容跟他们想象中是差不多的。第二个变依旧是哇 GT 还是在狂变辅助，跟上一局是一样的打法，还是换到蓝色方是一模一样的扳脚，没有任何的改变，就是为了要封锁 King 的辅助，然后把上单最擅长的兰博也都封锁起来。难道这就是他们找到的打 King 的攻势吗？那么 King 这场作为紫色方是选择了把冰玉给搬掉，紫拉斯也变了，还是一样三变中路有沙皇啊。对，放出来之后秒锁这个，那也是从沙皇转变了泽拉斯，感觉哪里怪怪的，就是被秒锁沙皇。而且沙皇的话应该说后期守塔可能比泽拉斯更恶心，因为他不只能清兵，还能对你这边如果说手比较短的输出造成很大的危险，那伤害也是超级爆炸的一个角色。我们现在看到登场率有29%，被ban的几率接近50%，非常高，胜率其实但是胜率并不是特别的高。然后还是接下来这边还是选到豹女，那觉得上一场他们问题不在豹女，对啊，觉得可能是前期自己打的还没有把优势扩得太大，然后这场他们是选择把女刀锋给拿过来，因为确实豹女本身的发挥没有太大问题，但是是被对方硬上的太惨。对，他前期几波 gank 其实做的还是很不错的。接着的两个位置先拿了飞机嘛，上一场飞机打得非常完美，对，然后再加上皇子，依旧是必须，因为一看到豹女之后 GT 现在就有强开的义务，对，他非得要拿到很强势的强开角色，如果不是很强开的话很有可能就被他打团战前消耗了太多，
那么从 GT 现在的拿角色来看的话，很有可能下一个辅助的选择还是会落在女坦。这几个斯啊 ，King 的这个选择可以目前亮出来的，现在比较稳定的强开辅助就是女坦和安妮了。就是要防止强开，现在就是对方的强开真的是上一场给我们很难受，我们现在就是要进一步的防止强开，但依旧要选择完全没有位移能力的 AD 吗？这里亮的是一个德莱文，刚才我还在想他会不会选德莱文，因为德莱文线上强势出了名，上一场他们线上没打好，对，所以可能这场想自己选一个强势的组合。德莱文加上娜美的话，这线上的强势性确实是不用多说。GT这边，但是打团的时候，这个皇子可能对他的威胁就会比较大了。GT这边更多强开，极端一点，如果他是 EP 的话，他就会选一个位做打野，然后把皇子拿去打上单。但在这边的话，另外的就是做老树加女坦这样的一个选择也是超级，就各种我就是要绑死你、抓死你这样子的一个宣教。方向是没错的，跟 GT 上一场打的方式相当类似。怎么办 ？King 这里的话剩下一个中单的选择，而且要面对的是线霸中的线霸沙皇，然后又没有泽拉斯可以做远远的，就是做逃避、做刷线就好，没有这样的选择。这场他们可能也是觉得，作为一个肉盾来说，可能大树吸收暴女伤害能力比那更强。而且大树没有纳尔变大变小这个问题在，对啊，我就是上去开纳尔最困难的地方就在于他的这个无法控制的变大变小，难道是？那么现在 King 的话，应该是还缺少一个中单位置。对，刚才亮那个吓了我一大跳，但最后用露露是一个合理的中单选择。就我现在，他们这个阵容是纯保德莱文了，基本上。游斗，更进一步的强化游斗的中心思想。露露给到的加速减速可以说是有三个辅助打到后期，对，像豹女刚才已经看过了，她出到 AP 装备很高的时候，这口奶是能够奶到 AD 甚至半血的，再加上娜美也是有个治疗效果，露露又有大招，他们打团应该是要围绕德莱文来打了。强开阵对战的游斗阵，已经是连续两场这样的一个对决。你再看这场已经没有轮子妈作为 AD 了，游斗上的速度够吗？上单的对决 Lemmy 对上 Sky， 这一场是用老树来打刀锋一指。打野的话是皇子打豹女，接着在中单的部分小虎如愿以偿拿到了沙皇，我认为是 King 上面 Ben Pick 上的一个小漏洞，我认为是。那么绝尘拿到的则是露露，然后 AD 的话依旧是飞机 ，GT 这边是飞机 ，King 这边拿出了德莱文，希望能够用打线的强势弥补上一场的出奇劣势。最后在辅助的位置，陈梦继续使用女坦，乐意则是转变到了娜美。那么让我们一起来期待 King 战队对阵 GT 的 BOR 第二局。蓝色军团方是 GT， 红色军团方是 King， 然后这场比赛已经是 BOR 的第二局，目前是 GT 1-0领先。这场的话他们因为风女已经被搬掉了嘛，所以 King 的下路也知道他们这个阵容有豹女，对手会选强开，选到了一个除开风女之外另外一个这种反开能力比较强的娜美，不知道能不能用娜美保得住己方的后排。尤其这一场的 AD 从轮子妈转变成了德莱文，老实说在逃脱能力上面是比轮子妈弱了不少必须要硬上的角色，其实有一点我觉得就德莱文有点像是比较适合打正面一点，而且如果他们这场不是优势巨大的话，面对对方一个正常发育的沙皇，像德莱文的手是比较短的，对，再去 A 塔的时候很有可能会被这边沙皇打得非常惨。在开局的部分 GT 就是打算这边是没有要打算让 AD 跟辅助去吃掉这东西，或者是他们要用皇子惩戒一下石头人以后 EQ 走去打红的一个打法，有可能。
依旧是打算维系上一局的下路优势的话， GT 应该会用我刚才讲的这个打法，就皇子事实上只是要逞一下石头人就走，不过那样的话应该隔墙逞，所以我要也未必。那这里是帮打蛤蟆，应该是打帮打而已，两边都是一样，所以这一局来说的话 GT 没有办法像上一局一样在开局的地方抢先上二获得巨大优势。那皇子获得了帮助以后的这个持守打野也打得相当的顺利。那么这边的话皇子是下半去开打完红 buff， 看对手拼得凶不凶了。下路部分感觉应该不会有太什么太大对拼，因为两边应该都 是有可能会去找一波机会。我看到他们已经在发信号了，那看一下对手会不会抢二级。好，这波皇子已经绕下来了，跟刚才想的差不多，因为对手拿的是前期很强势的组合嘛。而且德莱文这种英雄你让他滚起雪球就不好了，所以想提前过去抓。然后豹女也是同样的有感应的，知道对面的皇子应该是在皇子 EQ 命中，直接虚弱给到交出闪现以后回身，反而是可以把皇子给杀掉。皇子好像要先死，两个传送都交了，而且让德莱文拿到一血。哎，大树传过来，飞斧已经脱手，皇子交闪现也没有能够跑走。女的风 Q 冰过去冰住，但是后续没有，应该没有后手，应该没有后手，没有后手了。不过这波麻辣香锅的处理真的非常好，明显知道对方是要来下路，德莱文前期也是很怕 gank。然后皇子这边应该也是没想到被对方给反蹲了。但吴昕是交了闪现，然后在飞机这边是交掉了智瑶。这边上路支援过来之后，并没有选择直接回家，而是游到了中路。一样是相当自己的闪现，对，闪现直接给你，换掉了对方一个闪现。是要中路要这样应该来说，露露会打得开心一点。面对霸者级的对线英雄，撒谎。这么早已经是让德莱文拿到了一个人头了。激情的下路这一场肯定没有打得像上一场那么舒服了。这一场是不是换到 King 的吴昕这边能够有一个非常威风的下路开局呢？而且他还拿到了从皇子身上继承来的红 buff， 我的天！哦，这个有点可怕。现在就是只是没有进入作战范围，如果一旦被德莱文点到的话，你就会看到 GT 这边暴喜点到一下，但是女坦伺机而动，是扔上去晕了一下，没晕到，对，哦、没炮到，那没有反打的机会了。这个水炮要是有中的话，这一波就吴昕这边可以继续打下去。不过娜美毕竟是有治疗嘛，她再等一下，再恢复蓝，等我还是能给她奶起来的。又指了上来，这一次指的是娜美。是有辅助换血，德莱文想要上去硬换吗？加速并没有能够走出飞机的 Q 的范围，不过两边的血线换的一样低。是的，但是他伤害高嘛，而且还有红 buff， 所以换血上也并不吃亏。因为为了接刀，感觉好像是漏了一辆法拉利啊！我刚才看了一下，因为德莱文用的比较没有那么流畅的感觉，稍微走位上面走位接刀上面来讲，看起来有一点点钝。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啊！女刀锋这边因为在中路帮队友支援，所以交代了闪现。现在线上的话，打的可能要稍微虚一点，因为河道眼睛也没有。这个补兵数有一点悲伤。是的，13-33。他应该有很多刀都不太敢补，想把兵线放过来，因为河道没眼。这也是可以理解。但上一场来讲 ，Lemmy 做的很好，在前期被强杀两次之后，找机会偷法语，依旧是一个非常强势的女刀。就要来看到底这一场有没有办法 Sky 能不能做到一样的事情，因为他前期光是下路到中路这一波就耗掉了自己大量的资源，双招都没了。但这波德莱文因为有一个一血的钱回去直接暴风大剑了，再上线的话飞机应该是没有跟他对拼的资本，一点本钱都没有。不过还是要来看乐意到底有没有办法 Q 到，那个水炮没中的话我想也是蛮难打出真正的优势跟击杀了，我觉得。对，只能说是压一点补刀吧。对。哦，这个打野的速度确实惊人。豹女现在上路来帮忙反蹲一波，毕竟是没有眼睛，看起来好像没什么危险。豹女就选择回家补装备了。德莱文一把大剑，现在进入草丛来，我有一把剑，怎么玩？
我是飞机我也不知道怎么玩，因为现在连锤子都出不出来。但他们还是很谨慎的，因为半天都没有看到皇子了。像这个三角草丛又是有 GT 这边的针眼的，所以应该是不想让自己这边打野不在的时候把这个优势给让对方给扳回来，打的还算是比较谨慎的。这个接刀确实没有很顺，就是他为了接刀会漏刀的话就很明显，就是我看的感觉啦，就是很像我自己在玩的。因为这个哎，这波是想泡一下，但是飞机已经有所防范，当然他还是比我强很多的。但是因为这个英雄确实不是你玩个几盘就能掌握的英雄，对，是需要你玩非常多盘才可能说把他玩得非常专精。对，但是职业选手的话，如果你玩这种英雄玩非常多盘的话，那你其他英雄的熟练度可能就没有那么高了。他在一般的技能操作上面来讲看起来完全是没有问题，像刚才的就利用加跑速的技能然后去躲过飞机的 Q 的范围什么的，这没有什么问题。不过接到上面来讲的话，有的时候感觉要分心，就是我不是说他做的不好，他打的还是比我强100倍，但是就是他感觉要很用心的在做这件事情，然后就不是那种熟能生巧的感觉，对，就感觉不是打了很多很多很多盘的那种感觉，可能盘数比较少一点。对，但职业选手的话基本上不太可能说玩一个英雄玩的特别多，因为他们要保证自己的英雄时，其他的英雄也都要练，这倒是实话。再来就是练习量的问题。对，所以一般来说专精某个英雄的都是路人，他们可以排位里只用一个英雄，但如果职业选手排位里只用一个英雄的话，我觉得队友肯定就要骂人了。因为对手直接把你这个英雄搬掉就可以。没错，那我觉得有些选手是天赋再加上大量的努力，他能够在好几个不同的英雄上面都表现得非常精彩，那个就是我们讲的，就真的在职业上面讲英雄池深不深，就是在讲这个东西。对的，上路这边豹女想找一波机会，选择到了绕后，哎，这下定住了，但没飙的好尴尬，超尴尬，这我都定住了。就现在范围真的改得相当窄，跟动画看起来差不多。以前是削到一根头发就会痛，现在是一定要插到人。来对线上啊，用一技能来补刀，这有点苦。我觉得这个针眼应该还是让他们压力挺大的。对。就一直不敢把这个线压过河，可这个位置它看起来已经是接近不敢打了，因为这个位置上面来说的话，就是就算gank来都还有机会，它有双招嘛。这个位置但其实飞机到六级之后你不太好压它。对，它大不了就拿就导弹和 Q 技能清线嘛。但是你装备是领先蛮多的，我觉得打一打还是行的啊，躲过了飞机的一个大飞弹，可以。之前说的嘛，他可能拿这个英雄的话会打团，但是线上并不一定说非常非常熟练，所以与其说这样的话不如稳定发育，反正自己已经有一些压刀了，不多但是有压刀，等打野过来gank再激进应该是最稳的打法。这是直上小龙我感觉应该是看到对方上路回家了，然后用两个红眼确保完全没有被看见的状况下迅速的把小龙给偷掉，是非常快的，暴女的一个优势所在。拿下第一层非常的，应该是因为攻速的问题。吴昕刚才攻速有抬上来的时候，感觉接刀跟手打就顺畅多了。对，顺畅多了。前面有可能攻速的问题。中路这边情况的话，两边是差不多的。虽然说之前，沙皇被逼出了一个闪现，对，但是并没有太大影响。没有，因为露露不是一个会上去强杀他的人，对吧？而且他有沙兵可以远程补刀，还是比较安全的。对的。上路的刀妹也慢慢的就是有在追刀，基本上来说没有落后太多，老树去了一趟中路什么收获都没有，所以让刀妹可以趁机补了个十来刀追上来，我能够在15分前把三项做完的话，那还是一样是一个相当优秀的发育，前期损失的东西感觉也通通都回来。但是两边因为第一条小龙已经打了呀，露露上来插眼的瞬间被女坦直了一下，黄子轩直接盖大招，对方交出闪现，大招换一个闪现，对，露露大已经套过了，在被盖的时候实在怕沙皇从后面追上来输出，所以直接交闪现不犹豫，
保持一个状态还能够回中路对线。哦，这边如果是逃命省了闪现，逃命逃掉了，但掉太多血的话，没有办法再回中路的话，会掉这一波兵。对，而且如果说露露被杀的话，很有可能他们就进行一波，比如说中路的推进。对对对。这个交闪现保持自己满状态的话，嗯，还算是损失并不是很多。因为反过来说，队友的 gank， 麻辣香锅这边豹女来的 gank 在中路要产生击杀的可能性感觉也偏低，嗯，两个人控制不够。但德拉文的被动应该也攒了蛮久了，这个时候如果豹女再下来帮他拿一个人头，应该是很赚的。看豹女好像有这个意思，就往下路走了。他们这波明显是推线推的比之前激进多了，把这波兵线推过去，想要让他进草吗？但看一下对方身上有没有眼，女坦身上是有一个眼，扫了一下，看他们会不会把这个眼放进去。德拉文这个角色的一个弱点就在于说，他这个接刀的走向很容易被对方预测。像刚才 好，这个眼知道女坦是没放的，女坦、刚才如果他指过来，反而更好一点。对，反结果是没指到，吴昕跑出太快了，结果躲过了他这一击。他们是感觉刚才让他指到的话，是能够卖一卖，很爽。太棒了，直到的话就太棒了。反正娜美有个反手控嘛，也不担心德莱文掉太多血。这坑挖得很深，但是没想到这波女坦走了。哇，飞机这个导弹其实只是预判打了一下没打到，但是这边豹女感觉对，豹女感觉自己暴露了就跑出来啊。豹女这个方向、如果不敢转向的话，就要一头撞进三个人中间了。原来在偷蓝 buff， 把这个蓝 buff 给拿掉 了。啊，露露很不开心，赶忙回来守卫蓝 buff， 却没有能够守住。我刚才那波下路蹲是对手一个技能失误罚，是让他们这边白等了，还掉了个蓝。啊，这波又没指到，那没指到的话，德莱文可以反打一下了。飞机这边是被娜美耗了半血。豹女这波觉得哇，飞机半血了，那我干脆就不走了，过来一起把这个塔给推一推吧。那既然是在这个血量劣势的状况下，豹女带来的威胁就相对的非常的大，一旦被射中一下，又被飙到了一下，对，而且女坦没回复嘛，小兵不够多，小兵再多一些的话，当然那个可能就是娜美放大然后直接撞进去的一个节奏。对，因为娜美也有大招，就算你皇子过来我也不是很怕，你飞机的状态不好啊， W 躲一下这个飙，再被飙到的话就血量太低了，很有可能对面要强杀了。这个塔只能放掉。这边，因为其实也讲老实话，我前两天刚好看了两天的那个，就是专玩德莱文的实况，就直播，所以对德莱文比较有心得是吗？就看了很久，然后就觉得说感觉可以再凶一点。你看的是谁的吗？是国服的还是外服的？国服。哦、大概知道我是看谁。对大概知道我是看谁。但是路人打法跟比赛打法确实还是有不一样的，完全是不一样，因为路人的话不太用考虑打野这个因素。对，而且在你可以打得很凶一点，凶跟塔杀之间来讲的话，反正失败就两手一摊了，因为对方支援不会那么快。对对对，而且真的失败就两手一摊了。对，所以打路人局的话当然是比较轻松，可以打得比较激进一点。比赛当中再偷稳一稳，虚梯的这一个偷处理得非常好，连续两个 buff 都被拿掉了。没错，一连掉了两个 buff， 也是让麻辣香锅这边有点难受啊。就他是很积极的想要帮助队友，但是两度没有得手以后，连续掉了己方的两个 buff。皇子这边又抓到了露露，露露这波是没闪现的。那配合队友的话，这波应该是能够杀掉这个露露了。再被杀兵的一个反身推，露露整个人飞向了非常危险的范围。这个也是皇子常见的套路，第一波打出你闪现，第二波过来就要你命。露露闪现就差一点点就能转好了，没有想到就在闪现回复之前被 gank 死，被找了波机会，然后顺带也是杀了中路的人，把中路塔也给拿掉。登雪刚才这个时间应该是算得很精，而且如果你知道，万一他闪现在已经被 gank 的残血的状况下，还交了一个死亡闪的话，那就更赚了，对吧？好，这边过来想要打蛤蟆，一飙出去以后发现，吴昕怎么已经把我的蛤蟆给引走？但现在他们应该还是想帮德莱文建立优势，因为之前说了这个阵容就是以德莱文为核心的，优势没有延续。就是刚才前期一开始下路这波的话没有塔，想打一波对面交了闪现，逼闪现了。这波确实是最好是帮德莱文拿个人头，没错。这个被动已经堆到多少钱了？应该是比较多了。
所以人头对德拉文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也82了，可惜对方是没有给他们太多的机会，反正该招技能也完全不省，只要不让你拿到人头。被动好久没有收割啊，万一等一下被打死掉被动怎么办？这波的话小龙团已经要开起来了，眼睛清的完吗？ King 是率先开了这个小龙，一下两下插一下不敢再清了，看对手人也是过来了，他们先被逼了一下走位放弃了，沙皇大招已经转好了，所以这个龙区的话还是蛮怕沙皇的，手长然后持续输出，而且有一个大招可以把你推到很差的位置，没有优势不敢直接拿第二条龙。那么 GT 的态度呢？对方应该是，既然你要退，我是不是就应该可以想看看你是不是有人回了呢？我们就先开一下试试。万一你来不及过来的话，我们要打完了，已经打完了，飞快啊！我的天，那看起来 King 这边是不准备要了，是准备用中塔来换嘛？他们是放弃了这条小龙，直接选择了中推。那哎，这波传送，哇，能不能留住？德拉文要被止住吗？哎，被推走。那没大招还是缓了一下，改了一个大。但这波露露大招是给自己了，看看他的血量，好像还是要死啊。露露这没有什么办法，德拉文还没有后续的保护，飞机从后面打上来，女塔又往前一直，啊，交了治疗，跑一下，交双刀跑不掉。但是大树这个控制太稳定了，闪现控。今天好开心啊！这一场打得顺风顺水。是的，这场他们开，应该说两场他们开团都开得非常果断，不给对方留下这种机会。这波本来是对手就可能说用你的中塔换了个龙，大概这个剧情就这么结束了。结果他们是利用这个传送把这个团给开起来，而且成功拿下了对方的二塔。从这两场看下来，会觉得没有风女还是不要硬玩这个，就是说这是一个比较 poke 和心的事情。就在保护上面来讲的话，感觉以现在的状态是保不住的，而且因为刚才那波露露的大招是自己也被打残了，所以给了自己，所以并没有能够救助德莱文，让德莱文一直输出。德莱文做的蛮好哦，无心事实上刚才边退边走边打边接刀都有做到，是蛮好的，就是前面一开始小黑了他半下，就是应该要收回来，就做得蛮好的，但是打团战还是输出不错的，对，就已经做不错了啊，但是毕竟他没有位移，对，他没有位移，就也就这样，对方是像大树这种闪现捆真的是没有什么办法，这你能怎么样呢？然后女坦上来就是把所有的控制器通通都砸在你脸上，然后露露就没人管他，皇子盖他一个大以后他就差不多了，而且之前OMG 连拿出辅助女坦，哦，辅助大树在线上都能够打得来，对，何况是这种上单发育很不错的。那你就是没位移，然后我就是指定控，那怎么办？就虽然你输出高，但是我也肉，对吧？起码我控住你的时候，你打我不会秒杀。结果他刚才真的被动没有收到钱就被打死，掉被动。对，这波应该是 King 没有想到对手开的这么果断，他们肯定也想的是对面拿了小龙，我们拆个中塔，应该大家就和平了事了。三个人被女坦远距离的指导，但德莱文其实已经是 King 处理的不错，逃掉了第一波了。哇，娜美的大招是阻止了一下对方的攻势，但是实在是太多了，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对，而且沙皇会一直跟上来，每次有一个这个 QG 的时候，上了这个塔血量太低了，应该是直接能够拿掉两下。哦，两边都是拆掉了对方的三个塔，塔数是平的。嗯，没有塔数其实不是平的，一定有一个是沙皇塔。我怎么看都觉得不是、哦。对，因为他们中路塔掉了，下路塔掉，但上路塔还没掉。对对对，我刚才瞄了一眼，我说不对，哦，是沙皇塔，还好有警觉。而且 King 这边比较不好的是，他们中路二塔都被拆了，相当的伤啊。像露露支援的话，应该会做的比较慢一点，因为他一直要被兵线牵制。下塔拔掉了 ，GT 的塔已经领先两座。具体的这个进攻的位置好深，带着沙皇已经逼到了下路二塔前，四个人聚集在一起，强行把这个塔给拆掉。虽然没有传送，这个塔已经要被点掉了。哇，这破塔一座接一座 ，King 完全挡不住潮水般的攻势。传送到后面了，刀锋这边是来了，但直接过来就被指晕住，交了闪现，又被女坦大招。给他们两三个大了，这时候控制技能有点用完了哟。对，露露大招是救了一下女刀锋。哇，沙皇上去一套秒杀德莱文连个输出都没有打出来，结果是全面的溃败，又是只有到豹女在且战且走吗？
闪现过去，还要继续追，没有二卡，那再次拿到这个人头，这场沙皇确实打得很不错。露露也没有办法，走不掉了，这一队留了下来，然后女坦追上去，沙皇从上面往下切，绝神没有路可以走，只能往下，往下也只是延命而已。这时候缓速了一下老树，可以跑得掉吗？女坦又过来了，女坦应该又有一个直了，女坦不直了，女坦就上来啊，打算拿盾平敲他。哎，沙皇说，哎，我都走过来了，人头让给我好吧？是吧？那个头过分吗？你们一个上单，一个辅助，至于吗？啊，刚才那波秒掉德莱文也是关键，那女大风传的比较的勉强，对手直接过来就把你打残了。GT 反应很快，这个要称赞 GT。对，哦，当然女刀锋传的确实是勉强，但是 GT 的反应超级快，就女刀锋下来的一瞬间就是指过去给大招，然后连皇子都给大。因为他们控特别多啊。对对对对对。就我根本不怕你这样脱节的。啊，那没想到过炎乐意瞬间被秒，好惨啊！啊，这种劣势局的辅助也是没有办法。对，做眼的时候是很容易被抓的。没错，而且但我觉得他做这个眼啊没有必要。我讲实话，就以他们的塔线来说的话，以他们塔线来说的话，去做对方 F4 的眼，我看不出来你要干嘛。因为你做这个眼是要进攻，但你人走不到这个位置，已经被对方看光。你可以看观察一下 GT 现在的眼位，就是全都在蓝区那个地方，刚消一只，而且也刀锋传送也用了，也不是说要给一个逆流绕后传送眼，就是没机会，就是那个眼位，不知道能干嘛，我想不出来。因为基本上只能看一下对方打野的人在哪了，已经要做防守眼的，已经要做防守眼的。比方说现在这个上二塔附近的眼位，然后或者是去扫对方在这附近。啊，德莱文刚刚是在下路，那对方又是抱团推上路了。刚才那个只能说是一个习惯性的。这个二塔怎么办？这个二塔要直接被偷，被拆了。不用。但飞机这边是吃了一标，血量比较低，看一下这波 King 准不准备反打。飞机差点被海啸给卷死。是的，德莱文是有大招的吧？啊，德莱文现在已经开始往上路赶了。哇，这个豹女是。突过去想秒对方的人的时候，反而是自己先沙皇反身一推，皇子这时候盖下，加上女刀锋给击杀，德莱文的大招没有能够打死人。这个时候水炮举起两人，好不容易德莱文好不容易抓到一个击杀，可是问题是沙皇来了，沙皇这三支兵一戳，德莱文剩下三分之一血量。这时候老树又绑上来，绑了一个露露，绑的目标感觉是不是有点不太对啊？露露回身追击沙皇，把沙兵叫过来以后，露露瞬间被捅死。这个时候德莱文取得血量上的优势，交一个闪现，想要让对方捅死，成功了。剩下一个女坦，女坦没有办法。击杀德莱文，德莱文获得了连环的击杀，对，拿到了一波收割。要早有这个击杀的话，这场德莱文应该会比之前顺心很多很多。但我觉得他的大招好像忍了很久啊，对，他憋了很久。他如果一开始大招的话，我觉得是有机会把飞机这边给收到，但是可能觉得对面有治疗，可能碰到飞机，可能碰到前排的人，然后就开始回头了。对，因为大招碰到人就会开始回头。对，可能打不到，嗯，他应该是想要打出最多伤害才会这样打，所以也是忍了一手。看一下刚刚那个团战的发展，就是塔爆的瞬间，哦，飞机差点被海啸卷死，有看到？然后女坦下了这个大招，效果一般啊，一般。然后是一个女刀的回声追击，这个时候从下面贴了墙是有一点点机会的。豹女下面根本没有要进来，她是被沙皇一个 WQ1 的连段，然后大招反推给推死。哦，这里招的招是有点脱节，因为德莱文还没能赶到。对，但是另外这边大树也是被带的太深了。那这边我觉得是有一个，就是因为绑不到德莱文，所以只好随机地绑了露露。他是露露直接交闪现被带到人堆里了，他跟那个女刀锋差不多，就是被带到对方人堆里就直接集火死。那这边还好，德莱文有个优势，然后也是果断交闪现，女坦威胁不够，哦，女坦威胁不够，所以是成功的完成了一个德莱文收割。那还不错，这一波应该装备会获得一个质的飞跃。哇哦，竟然是。残暴之后再接了一个要走三项，但是现在的话就是对方的沙皇已经成长得非常快了，对，而且从前面的表现来看应该说他打得非常的不错。这个沙皇在这一轮我看他没有很大那种大的 AP 装，我觉得他的法强装并没有特别大，因为他做的是一个沙漏跟一个回魔的大圣杯，所以在法强上面的表现可能比较一般，但是我老实说他这个装备还是没有人扛得住的，就即使他没有帽子啊，但他装备长这样啊，德莱文被戳三下还是要暴毙。但是像刚才这波团战就证明了 King 如果说把他们这个战术执行到底，就是硬保德莱文，德莱文装备起来之后还是能够有一战资本的，就是硬保跟硬哭之间的一个对决了。而且像刚才那波的话应该说豹女是直接上去就死了，对，那他没上去，他没上去是沙皇冲出去抓他，他就被秒了。
他第一波是飙到了这个飞机，其实也是一个比较关键的地方。已经有建功，已经有建功。这里有大龙池子里面一蹲，鱼坦在侧边，随时准备甩出他的大招。看起来 King 是闻到了味道，但是这个大招还是被甩出来了。黄子盖进去，黄子盖进去盖到两个，然后老树绑进去，哇！主要是看德莱文这边会不会被秒，还是死了。虽然露露给了大招，连环的控制摆脱不了啊。对他没闪现的话，尽力了，真的闪现刚才交了，交去杀人了，没办法。对，豹女飙一下啊，这个打大龙蛮勉强的，因为豹女会一飙再飙。啊、大龙比较勉强，但是豹女的蓝不是特别的多，而且他们是让两个比较弱的角色面对豹女的方向，这样你最多射到大树，大树不疼。这个时候豹女要一飙飞扑下来抢，我告诉你，啊，皇子守住了这条大龙，可以的。啊，豹女飞扑下来，然后没有办法用 Q 击中大龙，只能惩戒拼惩戒，拼不过。麻辣香锅已经尽力了，但是这一波仍然没有能够为自己的队伍守住大龙。对，像德莱文来说的话，他没有闪现的时候，皇子对他威胁实在太大了。哎，好奇怪啊，小龙是不是在我们没有看到的时候有人偷吃啊？27分钟了，两队加起来吃了三条，感觉偏少。对啊，所以我说偏少。就上面哦，我们这边大家有注意到吗？就是那个在双方的积分板下方，我们本周比赛现在是有那个小龙的提示的。这五个灯就是小龙，可能没有写得很明显，所以有的时候跟大家说一下。就现在看起来是总共三条，我就说奇怪，是不是有人偷吃，还是说感觉不大合理？对。但对方已经打了很多副团战了，感觉双方最近人头拼得比较凶。暴力在门的地方侧边寻求机会，可是对方好肉啊！不管是老树还是鱼坦都要飙不动，他除非是飙到飞机，就像上一波在上路的那波团战一样。对的，莱文虽然有一个装备上的提升，可是这个装备还是感觉挺参差不齐的。这时候上来完了，守不住高地塔。侧面飙到了一下飞机，飞机现在是半血，有转，但是这个塔已经掉了，高地塔已经掉了，我的妈！这边辅助是直接被秒，又是皇子大招盖住德莱文，怎么办？德莱文躲不了，靠了一个露露大招以后，沙皇过来，沙兵一戳，德莱文倒地，看来已经没有办法继续进行防守了。皇子又 EQ 上去，想要打女刀，没有办法，这没有什么机会，对，没有关系，这波只能让对手拆了。回身，让对手拆一下。不过时间还有十几秒，我觉得感觉 GT 应该不会。小兵又来了，小兵又来，还有大龙强化的话，感觉可以点一下门牙。是的，德莱文还有20秒才复活，还蛮久的，而且对方没有其他输出点，怎么办？门牙被摧毁，又门牙不见了。清兵的话也不是很快，女刀也死了，那就想要一波了吧？一波了，女刀稍微他一到了飞机，但是没定住，然后被对方秒杀。那么，哇，伤痛这个伤害，恭喜 GT 是2-0拿下比赛，然后那应该是积3分，打得漂亮。King 的话应该是积分持平吗？恭喜恭喜，打得漂亮。